条视频告诉你五一假期如何玩转龙岩森林水乡。一进园先来打卡3公里漂流，全程原始森林覆盖解锁夏日清凉，接着来挑战高空滑索，穿越丛林的森林飞跃，漫步云端的彩虹步道。还有悬崖小火车、天际线滑车等游玩项目都很不错。玩累了就入住海拔900米的山顶悬崖帐篷房，配套设施齐全，与大自然亲密接触，嘎嘎出片。第2天到森林牧场和萌宠来个亲密互动，打卡福建版的圣托里尼，多个拍照激吻，随手一拍都很出片。懂事的人已经艾特好朋友出发了。